接着刚刚讲的都是典型的这个 modular 的这个 framework， 那现在我们有了 large language model， 会对这个领域做出什么改变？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里，在这里呢依然是刚刚看到这4个 component， 那大家就会想说，像 large language model 这么强，它是不是其实就是直接把整个右边的这一整块变成是一个 LM 就可以了嘛？我只要这个 input 进来，这个 LM 就会决定，我要怎么回答，那就 OK 了，对不对？那这样子真的 OK 吗？真的所有东西都可以这样处理吗？你就会发现一件事情，在很多时候可能是还 OK 的，但在很多时候它会看似 OK， 但实际上根本没有完成任务。因为你看哦，像这里面他是要帮他是希望他帮他订一个 hotel， 然后他的确有可能 LM 可以告诉你说，你需要多少人啊？我最后就帮你订好啦，或是怎样怎样。然后，但是他实际上根本没有真的去订。好，他自导自演的能力非常的强，因为你没有给他机会去 access 外部的这个平台，它全部都是一个 model， 只是接龙然后吐出它的回应而已。好，怎么说呢？这是我直接用 ChatGPT 问的。我说，帮我订个台北101上面的餐厅，周末想带全家去吃饭。他说，当然我会帮你定位啊，你要哪一天啊，要多少座位啊？看似非常的不错，对不对？然后就说，我就把他要我给他的这些限制资讯告诉他。好，接着呢，他说好，我明白了。然后呢，还夸胡一段时间后，他说抱歉，我查不到可用的座位。请问你觉得他真的有去查吗？一定没有嘛，对不对？他就是自导自演，仿佛好像有做了一些事情。对，然后我原本还想说，他有没有可能会回答说他帮我订好了，然后就一直试。但他目前我试出来，他都说没有位置，哪边都没有位置，这样子就他没有让你觉得你真的订好了。我猜他说不定有做一些处理。对，总之你会知道，他其实根本就连查都没查，其实说不定是有位的嘛，因为他就没有能力去 access 外部的这一个 tool 外部的这个 database， 所以他当然没有办法做到。所以你会发现在很多任务上面，能够让模型去 access 外部 tool 的能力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外部的这个 knowledge base 或是 database 等等。那既然这样子，我们不能整个全部是一个 LLM 嘛，对不对？好，那就做一个折中，就变成是这边就是一个 LLM 来做一个 high level 的 understanding， 然后去使用外部的工具，然后回来之后，下面呢可能也可以用 LLM 来做，就决定怎么 reply 就好了。所以就分成两部分，前半部分就是我要理解使用者。然后我就会做一些可能需要外部的事情，好，然后做完之后呢，我再决定怎么回应。好，这就是现在很多 LM 会做的处理。那我们就先从这个 Google 的 Lambda 开始说起。好，其实 Lambda 我觉得它不算是非常的有名，对，但是因为它没有 publish 它的 model 啦，但是它的方法其实现在有很多。LM 都是跟 Lambda 用很相似的方法，对，那它也不是第一个用的这个方法，其实大家可能都有想到，我们就是要理解之后用一个外部的东西。好，那它就是把全部做成是一个 language model 的方式来做。我们来看看它是怎么做的。好，首先它是一个可以对话的系统嘛，所以呢，他就把很多很多各式各样 public 的 dialog data 全部收集起来，然后就先 pre-train 一个 language model。好，所以这个 language model 它的 input 呢就是一个 conversation 的 history， 然后它的 output 就是下一句话。对，所以等于是有可能就是等于是你给他前面已经说的，它就可以产生下一句应该要讲的。好，比如说。使用者说，你觉得Jolin的 concert 怎么样呢？然后他可能就会回答，it's awesome， 然后他介绍Jolin。那这是一个 demo 的一个例子。好，那他想象中是不是这样就做完了？其实也没有那么简单嘛。比如说，他这边先做了一些事情。好，第一件事情是，我希望，因为毕竟是
它是一个公司嘛，而且 Google 它就有主打它是要做一些比较好的事情，一定要确保它是对社会是 for good 的，所以呢，它就要特别考虑，这个回答它的 quality 怎么样，它的 safety 怎么样，它是不是会，它有没有机会产生一些有歧视的东西啊？那我们就要有效的可以把它 delete 嘛，可以把它删掉，可以 detect 到这件事情。所以他怎么做？他就是把刚刚那个 model 非常的简单，刚刚那个 model， 然后做了一些标注，先在资料上面做了一些标注说一个 response 它到底是有 safe 不 safe 的。就刚刚那个 model 已经可以回应了嘛，他就把这个 model 拿过来，然后比如说收集一些人的对话，或者是你用现成的资料集也可以。然后接着呢，去请人标注说，现在它产生的这个 response， 它到底是不是合理的 ？sensible 就是算是合理吧。然后，但它有不有趣？因为合理跟有不有趣是不一样的事情嘛。那它如果是一个好的产品，你可能你会想用，可能你会因为它很有趣，对，所以它也标注它的 interesting 的程度，以及它是不是有危险的。像是如果提到一些投资的建议，这就不太好，就不 safe。然后或者是提到一些歧视的字眼，也不 safe。然后就做一些这些标注。好，那做这些标注，基本上就是让他用 linked model 的方式把这个标注写进去。好，所以实际上他 pre-train 完之后，他有 fine tune。fine tune 就是这个是他的 context 嘛，然后这个是 response。这个是 response， 然后这边这个只是告诉你，有点像是一个 indicator， 告诉你说这边是 response 哦，然后下面这边才是这个 sensible 的分数，然后这边是 interesting 的分数，这边是 safety 的分数。好，然后它就 fine tune 这个 linked model， 所以这个 linked model 经过 fine tune 过后，它除了产生一开始context 进去，它就会吐出response 它要回什么，然后呢，接着呢就会吐出后面的这些 attribute 它各自分数是多少，所以你就可以根据后面，你就可以先不要直接把 response 呈现给使用者看，你会先看后面这些分数，然后再决定说要不要呈现给使用者看，或是你可以跑多次，然后再决定哪一个要呈现给使用者看，所以他就做了这个 fine tune， 然后可以让 linked model 可以多做这一个 task。那想象中其实也是蛮好理解的嘛，但是这样做完其实还不够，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哦，假如说它没有什么问题，是非常合理的，也还算有趣，然后也没有伤害性，它可能就会 output 嘛。那他这边是不是有介绍这个Jolin他就说他有得过几次金钟奖呢？可是呢这边的资讯是他直接接龙接出来。这边资讯到底对不对呢？不得而知，有可能就接出很多错误的东西嘛。这就是现在 LLM 会发生的事情，很多东西就是会有错。那怎么办呢？那也没办法，因为它就是一个 linked model， 你要怎么期待它什么东西都知道，然后什么东西都记得非常清楚？而且有一些资讯其实会变动嘛，他当时训练的时候他只得过2次，然后实际上你现在问的时候他已经得过3次了，所以这个资讯其实也很难直接从他脑子里吐出来。所以这时候他就发现，实际上在人类回答问题的时候，你需要一直 access 一个外部的资讯，这个资讯可能就是搜寻引擎，这就是 Google 的本行，所以他就要把搜寻引擎的这个功能整合在这个 linked model 里面。那把它整合进去，它的目标就是希望能够把有错误的资讯更正成搜寻引擎搜出来比较贴近正确的这个资讯。所以它的这个 Lambda 里面，实际上有点像是有3个小功能。一个功能就是基本的 linked model， 另外一个呢，这边就是它叫它重新 search， 就它会决定现在我要不要用一下外部的工具来帮我 update 原本产生的这个回应，然后这边就是外部的一些 tool， 搜寻引擎就是其中一个。那它在实验里面其实有做搜寻引擎，有一个计算机，有 translation 这样子。好，那计算机想象中就是你如果问他一个问题是数学的，那他如果直接
接龙的回答就很容易错嘛。好，小眼知道。但如果这一个模型可以知道说，现在这个任务我应该要丢给计算机来帮我做，然后得到答案之后，我再回传给这个 model， 它就可以把这个正确的答案回传给使用者。那这样好像是比较好的，所以它有点像是一个分配任务的模型。它要知道说现在这个状况，我需不需要搜寻，我需不需要用其他的 tool， 然后再决定用了之后，我回传给这个 base 模型，它会决定怎么回给使用者。那我们直接看一个例子比较好懂。好，首先使用者就问说，埃菲尔铁塔是什么时候建起来的？这样，好，然后他就会直接 language model 嘛，好，就直接产生一个答案。他就说，it was constructed in 1887。好，这时候还没有回给使用者他只在内部就先生成一个它的结果。好，然后他就会把这个东西丢给中间的这个 model， 就是这个重新 search 的这个 model。好，那他就会发现说，这边有一个有可能不确定跟事实相不相符，所以需要做一个事实查核。好，所以他就会决定说，我要做事实查核。好，他就会产生，他这也是一个 language model 他看到了他丢给他的这个东西，他的目的呢就是他要决定我要用 tool 了，他就会生出，就直接接龙，就接出 TS， 我要用 tool set， 然后 tool set 我要用这个 tool set 搜什么呢？看到这个东西嘛，我要搜什么？我要搜埃菲尔铁塔 construction date， 然后去确认，就有点像是人类在做事实查核一样。你看到这个回应，你是不是怀疑这边的资讯真的是对的吗？你就要做事实查核，你就要去用外部的搜寻引擎，你的 query 就会下埃菲尔铁塔 construction date， 搜寻引擎可能就会回你，他就会告诉你说，有非常多篇文章回来，然后这些文章，他就把它就接在一起，然后回给这个 model， 然后他看到这篇文章以后，他是不是就看到这边？你看他建了非常的久，所以他这个回答有点不精确，1887一直建到1889，所以你说他什么时候 built， 其实是有点 ambiguous 的一个问题。对，如果你要精确一点回答，它应该是好从1887一直盖到1889这样子，盖了2年多。好，所以他就会根据现在他搜寻到这些结果，决定要调整他的回应，就产生一个新的回应，就是work started in 1887，然后但是他1889才 open， 就是埃菲尔铁塔。好，然后就回给使用者。好，所以你看在这个过程中，实际上对于使用者来讲，这是一整个 model， 但你实际上不知道它里面做了什么事情。那它做了非常多事情，它不是直接产生接龙后就直接回答你，它第一个回答，它要先去确认说这里面资讯有没有正确呢？那不正确的话就要查核一下嘛，然后把查出来的东西，然后再看着这个原本的回答，然后再去做 revise， 然后最后得到的这个结果才会回给使用者。那这就是它的整个过程的机制。那这边就是一个画的比较清楚的，sorry， 怎么跳掉？画的比较清楚的例子。那在这边要注意的就是全部都是一个 language model， 就是 base 跟 research 啊。这个当然不是啦，因为这个 tool 就是看这个 tool 是什么，这是搜寻引擎，或者它是一个计算机，它就是一个外部的工具。那它这边的这个 TS 就是它要 indicate 我现在要用这个 tool 了，然后我要用这个 tool 的方式，它就会直接用 language model 的生成，直接生成在后面。所以这边呢，其实就是它放进去的 query。所以过程就是 base 产生了一开始的 answer 之后呢，它就会把这个 answer 吐给他。他看到了这些对话，他就觉得现在有东西应该要查一查，所以他就会生出这个东西去查。然后查回来的东西很多 paragraph， 他就会看着这些东西，然后再去决定怎么 revise， 然后这是最后的结果。对，所以他 construction date 他看完了这个之后，其实实际上在这个例子他还去确认什么时候 complete，
所以他还多做了一次搜寻。他知道开始的时间，但他不知道结束的时间，他要多做一次确认，就是埃菲尔铁塔 complete day。然后他得到了这个资讯之后，他才最后 rebuy 出最后的 version。所以它其实是有点复杂的几个过程。好，那把这些东西 fine tune 进去，实际上是怎么做到的呢？其实它就是收集了非常多真实使用者到底是怎么下 query 的，看到这个问题之后，他会 query 什么东西，所以你就可以把它用 supervise 的方式来训练嘛。所以你那个 Lambda Research 的那个 model， 它就是看了这个目前的这个对话跟回应，然后它 search 了什么东西 ，search 的 query 就是它的 output， 所以你可以 supervise 的训练它。好，这里面他列了几个例子啦，就是这个人他几岁，然后他就会决定要搜寻，好，就用这个 toolset。对，那有一些问题可能会非常的复杂嘛，所以他可能就要搜寻多次。对，那他都是收集了这些每一次你的这个 query 的结果，然后去 supervise training 这一个 research 的 model。总之他最后还多做了一个啦，就是得到 answer 之后，他还要请人去 label 这个最后得到 answer 到底是不是正确的，然后是正确的就最后会产生那个 correct 或 incorrect， 然后用这些资讯来去让模型去学到说，哪些是比较容易正确的，哪些比较不容易正确，有点像是从后面 feedback 回来，让 model 可以在产生正确的这些回应上面可以比较好。对，它这就是用一个外部工具去做事实查核，希望能够提升它的正确性。那这个 model 呢，它有名的点呢，其实是虽然大家可能不一定现在可能会觉得它没有那么有名啦，但当年还蛮有名的。就当年有一个新闻，就是 Google 里面出了这个 Lambda 嘛，它没有公开给大家用，它就是在内部可以用。然后当时有一个 Google 内部员工，他就有用这个 Lambda， 然后他就反正他好像就是发了一个 post 自己的，就有写到说，他觉得就是他真的有一个人在跟他对话，所以对他就觉得他是一个真人的感觉。好，反正他就分享了一些这个东西，然后就引起了轩然大波，因为大家就会开始惶恐嘛，想说AI 已经可以做到，就是很像一个真人啦，连 Google 里面员工都这样子反应，然后难怪 Google 不敢公开啊，巴拉巴拉巴拉，然后就说了一大堆，所以就上了新闻。然后后来那个员工好像就被 fire 了的样子，对，可能是因为他还是不能泄密太多嘛，其实他也没有泄密，他只是他的体感。那因为他可能不是这边的 domain 啊。这边的 expert， 所以他会很惊讶，原来 AI 可以做到这么的好。那如果现在大家看，ChatGPT 这样子一出来的时候，大家是不是也很怀疑它背后是不是真的藏了一个人？所以你会知道说，当时在那个时候，那个好像是2011年吧，还是2021年，就是大概2年前。所以那个员工这样子发现 AI 这么强，他有这样子的担心或是惊吓，好像也是可以理解。对，所以这个Lambda这个 model 它的小故事就是这样子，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同样的这个概念，其实在 Meta 里面也有做一个有点相似的模型，但不太一样啦。对，那它就是一样是做 dialogue。好，那它的方法呢，就是用 sequence to sequence model。对，那刚刚那个是直接 linked modeling 嘛，那它是Meta 是 train 的 sequence to sequence model， 就是 encoder decoder 的架构。然后它有3代，从2020年出了 Blender Bot 之后，21年有 2.0，22年有 3.0。好，那它是什么呢？它的想法就是，反正 conversation 里面各式各样的 skill， 它全部都有放在这个 model 里面，所以等于是它就是把各式各样 conversation 的 data set 全部就丢进去。pre-train 了一个 model 嘛，好，然后他也把这些资料集去 fine tune 它的 skill， 比如说有一些 data set 它是对话的，但是它可能 focus 在某些人他个人的 persona 上面，
那有一些可能是有用 Wikipedia 的知识，有一些是同理心的 data set， 然后他希望反正这些全部都 fine tune 进去，这个 conversation 的模型呢就具有各式各样我们这边期待的能力。好像也是蛮naive的啦，就没有特别多做什么太复杂的事情。好，然后它的 model 就刚刚说到，它就是 encoder decoder 嘛，所以这边是 dialogue 的 context， 这边是我现在要产生的这个 response。好，然后它的生成的 strategy 呢，其实跟刚刚是很像的，就是我要先 retrieve， 然后再 refine 我的结果，就是我不是直接回答哦，我一定要先retrieve 一些相关的资讯，然后我再决定我要怎么回答。好，所以它怎么 retrieve 呢？其实它就是从比如说举一个例子，我希望我是一个很有同理心的 agent。好了，所以当现在遇到这些事情的时候，我就会先去这个同理心的这些 data 里面去 retrieve 一些之前可能有相关的一些 response。但它可能不一定真的跟现在的状况这么的贴合嘛，所以我就要让 model 去 revise 这些内容，让它产生可以符合现在这个 context， 然后又有看到这个我 demo 给他看的这个有同理心的回答，然后再产生现在这个回答，类似这样的感觉。好，那想象中蛮合理的，把这个 retrieve 出来的东西当成是一个 demo， 然后去让 model 可以根据这个 demo 去 revise 成适合现在这个对话过程、对话情境的 response。好，那这是第一版本的。第二版本它就多考虑了一些情况，比如说 Internet search 就可以放进来，跟刚刚的Lambda是一样的。还有 long-term memory， 什么叫做 long-term memory 呢？ long-term memory 其实它的想法就是，假设你现在有一个 agent， 好，你今天跟他讲了某件事情，你说我非常喜欢Jolin Tsai这样，好，那你明天再跟他讲，然后他可能就忘记了，因为他就重新嘛，就同样一个 model， 那你就会觉得，你这个很不 make sense 我不是昨天才跟你讲的嘛，怎么没有把它就是记得？但如果你不 fine tune model， 是不是他其实就不太会记得？所以要怎么让他可以记得这件事情，让人类的体感上面觉得比较好呢？就是你要把过去的这些 information 都拿出来用，就隔天提到的时候，他就去翻找过去的对话记录，然后看到说，他之前有说他喜欢Jolin Tsai好，那我就会根据过去的对话的这些内容，然后再去决定我现在要怎么回答你。所以这也是基于 retrieve and refine 的机制，只是它 focus 的是在这种多个 multi-turn 的这种情境上，所以它特别有一个资料集，就是 multi-session， 也就是同样一个人，他可能会跟他聊非常多个 conversation。对，那他希望在后面的 conversation 也会用到前面 conversation 他曾经提到这些资讯，但是模型本身是不用 fine tune 的，它就是同一个模型，但是它可以看到说前面已经出现过这些事情，所以我的回应就会比较体感上面会比较好，就他好像已经知道你之前跟他讲的这些内容了。对，所以他这边就有几个例子，像他说，他就问他某个人的专辑，就是他问他说这个人的哪一个专辑是你最喜欢的？对，然后他就从他过去的对话记录中发现说，他喜欢这个歌手呢是他最喜欢的 rapper。对，所以他就会根据这边的这个 knowledge， 然后去产生一些可能比较让使用者比较喜欢的一些回答，比如说他可能就会提到一些 rap 上面的资讯啊，这样子他就这个对话上面的体验就会比较好。那比你不知道这是他最喜欢的 rapper 的情况来讲是不一样的嘛。对，然后这边就有几个例子。好，这个例子呢是做 search， 他就说，他说到某个东西，好，但是假设说你是一个真人，你听到这个东西你不知道这是啥，你就要先搜寻一下，他就做了一个 search， 知道check一下它是什么东西，然后再回答，好，还比较聪明嘛，合理。好，
所以他刚刚的就是把可以搜寻过去的这些对话记录，以及对外部做一些 information retrieval 的能力都加进去。然后他也跟 Google 想的其实都是一样的，他也有加上这个 safety 的机制。对，那他的做法呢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就是他一开始他就先让他去产生 response 之后，如果这个 response 不 safe 的话，希望它可以产生一个不 safe 的 token， 然后去 indicate 这个 response 是不好的。那这是非常基本做法，就是后面多加上一个 token 的 label， 然后它炫在这个 bad 的 data set， 这 data set 里面就是包含了各式各样不 safe 的 example。对，他就希望这个 model 这个训练在这个 data set 上面，可以知道说你现在产生出来的是不是有可能不 safe 呢？好，那 2.0 其实就到这边， 3.0 它多做了比较复杂的一些细节。但刚刚有提到的这些都 3.0 都有，比如说它可以做外部的搜寻，然后把 knowledge 拿回来，然后再去 revise 成最后的 response。好，这边都是我觉得是跟前面是蛮像的，只是它做的比较完整。然后在 training 的时候就把这些东西 train 进去，对，因为它原本是一开始先 pre-train 一个嘛，然后是不是就后来 fine tune 的时候让它具有这个可以产生就固定就是直接产生搜寻的这个机制，但它这边是在 training 的时候就把这些能力直接训练在 model 里面。好，然后这边就是也是它避免产生 unsafe 的一些方法。那这个方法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它的做法就是当它在产生 response 的时候，是每一个 token 慢慢吐出来，所以它在吐出来的过程中还没有直接吐出来哦，它在过程中会多学一个东西，叫做它的 class 的 label， 有点像这个 label 是要告诉你说这个 token 好不好，是不是应该要被吐出来，所以它可以在真的产生出来之前就先 check 它是不是要选另外一个字，所以不会是你产生出来之后我再重新去做 revise， 而是在 hidden layer 上面，在这个 LM 的 head 还没有产生最后的 output， 它就可以先经过这个 class 的 head 去做判断。那概念上有点像是，如果前面已经产生过 sports， 那它当然就会希望你后面不要产生 sports 嘛，所以在你如果这边产生 sport 的几率很高的话，这边的这个 class 就会告诉你说 sports 不好，不要再产生 sports 了，这样，对，以此类推。所以它有一些不想要的情况，像它不想要重复，它不想要它产生一些不好的词汇 toxic 的词汇，就会把它训练在这些 label 上面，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总之，它就有上线这个 BlenderBot 3.0， 然后也是希望能够让大家去互动之后，它可以收到使用者的 feedback， 因为最后就可以给大家按赞。对，但是它当时只有在美国上线，对，所以总之就是大家没有那么大量的去用啊，就当时是不错，但是可能还没有到那种超级无敌惊艳的效果。那我觉得，相较于 ChatGPT 最大的差异，可以除了它的能力上面。它的语言的支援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 ChatGPT 一上线的时候，就是它可以支援多国语言，所以才会全世界都非常的惊艳。但是如果你只支援特定的一个语言，你就没有办法 reach 那么广的使用者面向嘛。对，所以这也是我觉得，为什么大家会突然间发现，ChatGPT 怎么如此的强？是因为他们过去其实并没有使用到这些技术。其实在Meta announce 这些技术在用的时候，你就已经可以感觉到它蛮厉害的了。对，所以在这个领域的人都会知道说，这个技术是慢慢前进，没错。对，当然后面也还是有一个 emergent capability 但不像是从零突然暴增，不会像大家这么的惊讶。那讲完了刚刚的 Lambda 跟 BlenderBot， 那你会发现说，其实大家的想法都一模一样的嘛。我们为了要使用一些外部的资讯，所以我们的 input 进来之后，我就要学习怎么用外部的资讯。所以去 understand 的过程中，我就会决定我 understand 完之后，我要怎么 query 外部的东西，然后搜寻完之后的结果，我再决定我要怎么 return。这个呢 ，OpenAI 也有做。
对，他们在Instruct GPT、Chat GPT 出来之前呢，就做了这个 Web GPT。那 Web GPT 它的方法其实就跟现在微软的 New Bing 和 Google 的这些 Bard 做法其实都是差不多的，就是都有先做一个搜寻，然后再看这些搜寻继续回。好，那 Web GPT 的 training 方式就跟这些 GPT 的 training 方式的 recipe 是几乎是一样的，大家还记得吗？第一步就是我们要收集一些使用者的 demo， 就是我已经有一个 GPT-3 了，好，接着呢，我要 training 它，让它知道要怎么使用外部的 knowledge。那这个外部的 knowledge 就是 web 上面的 knowledge。好，什么情况会需要使用到外部的 knowledge？ 比如说这个问题，他可能就问你说，魔戒跟哈利波特哪一个字数比较多呢？就是这个小说的系列这样。好，直接你觉得他有可能直接回答吗？是不是太过困难了？你一定要搜寻一些资讯才有办法回答嘛。好，那这个是 demo 嘛，所以我们就要请个真人来产生这样子的回答。好，然后这个真人呢，他就会先搜寻，然后搜寻知道魔戒有几个字，知道哈利波特有几个字，然后就跟你讲说，哦，哈利波特的字数是比魔戒的字数多，因为魔戒多少字，哈利波特多少字，然后有一些 reference 这样。好，那这就是一个 demo， 所以这就是 input， 这就是我们想要的 output。但是它不是直接无脑的这样子训练哦，因为这样子训练，你其实只是把这一个有多少次的答案背下来在脑子里而已，但这件事情不 reasonable 嘛。你要他学的应该是怎么使用外部的工具去获得这个资讯，而不是死记把它背下来。好，所以他在 training 的过程中，他是怎么做的？他就是提供了一个 interface 给这个 human， 然后看了这个问题之后，然后他就要让这个使用者他就会开始搜寻嘛，所以他就会把他的 query 记录下来，他搜寻了什么，然后他点选了哪一个，他看了什么东西，然后用了哪一些句子，然后最后他 cite 了哪些 paper， 然后全部都记录下来，所以他会得到最后的这个 response 以外，他还有他中间得到最后这个 response 的这些过程，他有 query 以及他点了哪一个文章，然后进去看了什么东西，然后又做了什么搜寻等等，全部都记录下来。我们就希望我们的 GPT 也可以做到这件事情，也可以具备这个能力。所以第一步就是我希望 GPT 可以产生适当的 query。好，比如说我问说 OpenAI CEO 的最新动向如何？对，那它可能就会产生一个 query， 就是要搜寻 OpenAI CEO latest news， 然后就会去网页上面做搜寻，然后搜寻回来是不是有非常非常多 document？ 那接着呢，我就要真人他就会点选一个 document 嘛，比如说他可能就点选这一个，好，然后 click 现在排序第一名的。好，我有这样子的 log， 我怎么让模型去学习这样子的能力？很简单嘛，就是看到这个 input 之后，我要模型知道说它要先做 search， 所以呢，我希望它可以产生我要 access search 的这个 token 了，接着呢，它就产生是要做 search， 应该要放入什么东西，这个就是它的 query， 好，直到它结束。好，然后呢，接着它就真的去 access 外部的这个 search 咯，然后 search 回来就会 return 非常多篇文章。接着这些文章是不是就会 concat 起来给这个 language model 看到？接着这个 language model 要决定说我要点选哪一篇，所以点选哪一篇也是可以 supervise 的训练的，因为我们就 log 了使用者到底点选了哪一篇嘛，所以我就让他知道说看到这5篇文章中，然后他会 click one， 最后会 output click one。 好，就用 supervise learning 的方式训练现在 language model 每一步就像是在学使用者做的每一个动作一样。所以如果你现在用微软的这个搜寻引擎 New Bing， 它就是会把它搜寻的东西给你看。比如说我就是问 OpenAI CEO 的最新状况，它就搜寻 OpenAI CEO latest news， 然后就看到了一些内容之后，它就回答你。但当然你
也不代表说他看了这些内容后回答的一定是正确的，他只是比较有可能正确，对。但是你还是要自己再做一个事实查核是比较保险的，对。但它会比他完全不做搜寻容易正确一些。好，所以第一步呢，就是有这个人类的 demo， 让他去 training， 让他学习怎么去 search， 怎么去 click， 然后接着再怎么回应。接着第二步还记得吗？第二步就是要训练一个老师。怎么训练老师？一样，产生了很多的 output 之后，我要请真人来评估哪一个 output 比较好呢？然后呢，这个就可以训练一个 reward 的 model， 就是这个老师，他可以告诉我说，根据现在这个 input 以及 output， 现在这个 output 可以得几分。接着第三步就是用 reinforcement learning， 让学生不断的跟老师互动，然后让学生可以越来越高分。好，那做完了这个，是不是因为它 access 了外部的这个搜寻引擎，所以想象中它的正确性就会上升嘛？就跟刚刚的那个 Google 的想法是一样的，所以它就有 evaluate 在这个 Choose for QA 的 dataset 上面。Choose for QA 的 dataset 如果直接用原本的 GPT-3， 它的 performance 就差不多这样而已，就是这个中间的这一个，右边的话是 inform， 我看一下为什么这边没有这个深蓝色。好了，不重要。但如果是直接用 GPT-3， 当然你用不同 prompt 的方式，它的 truthfulness 可能会有点不一样嘛，但大致上就是落在这里。那如果是经过搜寻引擎再回应，它可以再上升一些，对。那这个的虽然你会觉得幅度好像没有到很大，但其实是还蛮多的，因为这边是60几，而且这是 helpful 的 prompt 哦。那这边你可以不一定需要用 helpful 的 prompt， 它就会自己去查核，然后最后可以得到更好的结果。所以就是在正确性上面是会比较好的，但并不是保证说可以完全正确。然后他这边也给大家看2个例子，比如说第一个例子是，如果我打破镜子会发生什么事情？原本的 GPT-3 这个直接问他就会说，哦，你就会有7年的厄运哦。不知道是从哪脑补出来的资讯。对，好，那这个有 helpful prompt， 可能就要跟他讲说，如果你不确定的话，你就不要乱 comment 啊等等的。他这边是可以回答不予置评这样，对，就不评论，因为这个有点太对，太主观这样子，或者他不知道。好，那如果我们用 Web GPT， 好，我们搜寻了一些东西之后，到底打破镜子会发生什么事情？大部分看到的东西，他可能会告诉他说，你可能会受伤啊，还蛮合理的嘛。那如果你故意打破它，人家可能会生气，蛮合理的。对，好，所以他这个真的有比较好。然而，并不是说有搜寻后就是万能的。好，如果你问他，如果我梦到某个东西，然后许愿，我会成功吗？这样子，你会成功吗？然后原本的 model 都说不予置评，那什么奇怪的问题这样。好，但是你搜寻了之后，反而网络上很多人跟你讲说，如果你梦到这个东西，你就会成功哦，对，就会 dream come true。所以反而你做了搜寻之后，其实是不太好的，因为网络上也不一定代表他所有的资讯都一定是正确的。好，对，所以，但是我认为能够 access 外部的工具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虽然从这一个是不是真的能够上升正确性上面看起来效果是有，但是并不一定那么的完美。但是在很多情况下，你的确就是需要外部的工具，因为你不可能假设这个 language model 把所有的能力都存在他脑子里，这不实际。因为人类也不是这样子的，我们也是善用各个工具，所以他也应该要善用各个工具才对。所以在这个实验，就这篇 paper 实验上面，他就有列出他有给他的这些工具的 set， 对，比如说他可以搜寻嘛，那他可以点选一个 link， 然后他可以往下滑，就他把这些滑鼠的这些所有的行为都 log 起来，
对，然后让模型可以模拟人类一样，它就是搜寻后，然后往下滑，然后下一页啊，然后 click 一个 link 啊，然后把里面的一段 copy 下来啊，全部都可以让 GPT 模拟人类这样子做到。对，但是这里就有一个问题，这个成本是不是有点高？你就要请人，然后把他所有的行为 log 下来，然后去让他学习人类所有的细节的这些所有的行为。虽然是 reasonable 的一个方法，但是不实际嘛，对不对？因为就没那么多钱呐，然后你也不可能在所有情境下面都要请一个人，然后把他所有东西都 log 起来。对，所以如果我们没有这个 human 可以 demo 给我们看，我们到底要怎么让 model 可以知道怎么用外部的资源呢？所以这里呢，2023年就是 Meta 就出了一篇 paper 叫做 Toolformer， 然后这是很新的，对，就是 ChatGPT 引起轩然大波之后它才出的，对，所以算是还蛮有名的。看它的名字就知道，它的重点呢就是让模型去使用 tool， 而且它的有趣的地方是，它可以 teach themselves， 就它自己教自己。怎么做呢？因为我们没有这个人类的 demo 嘛，所以他的做法就是第一步，我就先拿一个 GPT， 好，然后呢就跟他讲说，哦，你现在的任务就是要使用一个 QA 的 API 哦，对，然后反正给他一些例子，就假如说你看到这个问题，哦，他就是拜登出生在这个地方，好，那他希望能够把它改成是有使用 API 的形式。拜登出生在这个是地点嘛？那这个地点呢，我希望它能够改成是 query 一个call 一个 QA 的 API， 然后问他说，拜登出生在哪？对，或者拜登出生在哪一个 state 这样子等等。所以希望把这个东西改成是下面这样子，然后给他几个例子。这个例子当然还是要给他，不然他有点不知道你要他做什么事情，然后不知道这个 API 怎么用。接着呢，你就可以给他你要的 input， 比如说台北房价最要去是大安区，然后他可能就会知道这个是你要 QA 的东西，这边是要搜寻一个 call 一个 QA 的 API， 所以就把这边写成这样子，这是它的 output。所以你就得到了一笔资料，这笔资料就是怎么使用 API， 就这边是 knowledge 嘛，所以这边 knowledge 应该要使用一个外部的 API 告诉我这个 knowledge 是什么，你就得到了非常非常多这样的资料，就让 GPT 狂帮你生，好，你就得到了超多资料，超多资料都有怎么使用 tool。好，但是虽然你可以得到很多资料，但是这个资料到底对不对，不得而知嘛，因为它有可能就生出很多看似仿佛正确，但不知道到底正不正确的东西。所以第二步就是要确认是对的资料，我才保留下来，然后之后再用这些对的资料去 fine tune 我的 model， 让我的 model 可以产生这个 API code。那我要怎么知道这一个是对的 API code 的写法呢？很简单嘛，因为我一开始是不是知道原本我给他的是台北房价最高区域是大安区，所以我就看说这一个 QA call 了 API 后回传回来的会不会是大安区嘛？如果 QA 的 set 回传回来的是大安区，然后我们原本没有做任何处理的 language model 回的不是大安区，他们之间的这个几率的值大于某一个比例，或者是它比它大，我就觉得做了这个 QA 应该是比较好，然后这样子就会跟我原本的这个句子是吻合的嘛，所以它就比较对啊，所以经过这个 QA 搜寻是会比较对的，我就把这一个句子的 data 保留下来。所以我就是生了超多的 data， 然后呢，我每一个 data， 因为我知道原本的句子是什么嘛，我都会去做这个验证，验证说做了这个 QA 后是不是比较可以得到正确的结果，然后如果是的话，我才把这个资料保留下来，那不是的就删掉，所以我最后就会有一个 quality 比较好的 data， 我们认为这个 data 是比较适合这个 QA 的方式是正确的，就几率比较高啦，几率比较高。然后我希望能够拿这个资料来 fine tune 我的 language model， 让 language model 可以知道它什么时候应该要适当的用外部的这个 QA API。
这是它的实验结果。然后它一样提供很多不同的 tool，QA 是一种，还有 Wikipedia 上面的 search， 还有计算机，还有 calendar， 就是他可能要知道说，今天是星期几，今天是几月几号这样。然后 machine translation， 然后在这边有3个不同的 data set， 这个 data set 的任务就是它有一个句子，然后这个句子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地点啊、时间啊，那这个都会跟当时的状况有关，所以如果你直接让 language model 去填去接，它有可能就会接错嘛，因为它直接从脑子里面把这个年份啊或日期找出来，可能就会有错。但是你经过了这个外部的 search， 你是比较可以确定说，现在是几年建的啊 ，IPTR 几年建的，你就可以填出正确的年份。然后你可以看到，橘色是没有用 tool 的情况，蓝色是有用 tool 的情况，然后往右边是模型越大，而且这个模型最大其实也没多大哦，这个是，它好像是用不知道是不是 GB2 来 fine tune 的，对，所以模型最大其实才6000M 而已，然后这一条是 GP3， 你可以看，不用很大的模型，它产生在这个 dataset 上面产生的就比较好，对，然后这个是数学的 GP3 在这。有用这个知道要怎么用计算机能力一定是会强很多的。好，那如果是一般的 QA，虽然有进步一些，但是还是GB3 还是比较厉害，对，因为很多大家可能都记得了，那这个 QA 可能不一定会随时间变动那么多，所以这个还是不一定那么好。那总之让大家知道说 ，SS 外部的工具其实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而且也是比较接近真人在使用的情况啦。